先把上面这个拉开，然后再把中间这个拉起来，这是第一步啊。第二步，把里面这个侧板拿出来，拿出来之后，这上面有个卡扣，这两个卡扣啊，给它卡到这上面。第三步，把另外一侧的卡扣跟刚才的顺序一样啊，给它拉出来，然后给它卡上去。OK， 那整个笼子的安装的话就这样子。关于笼子的开门的方式，卡扣朝上到底，往右侧推 ，OK， 门打开啊。关起来的时候顺序一样，朝上顶，卡上，朝下，保险保住。